衣服，衣服引起红呢呀，皮鞋，皮鞋第二喷呢，鞋是那个喷呢，皮是那个第二皮鞋第二喷呢，黑呢呀，裤子是那个旁边条是那个旁边也没有别包喏，特车是的包，然后西苗里嘛来动的喏。孙子是那个家文是个地块的，黄是那个娃呀，颜色是那个摇，帽子是那个欧头，剑是那个牛鞭的喏，一件衣服所以引起的车不，一件事情所以给啥也的也，说是那个标的，衣服红。皮鞋，黑裤子条，裙子黄颜色，帽子剑说。爸爸的皮鞋是黑的，佩佩爷的一盆那个没样，爸爸的衣服是红的，佩佩爷引起个你样，爸爸的裤子是蓝的，佩爷旁边个别样吧的。这条白裙子是妹妹的，你墙上地铁不喏，白漂亮裙子是咯，是个是皮的妹妹的，你们厉害吧？这条黄裤子是小虫的，